今天带你们看看，赶上海岛发小的婚礼大喜，猜猜沾了喜气的我们，再次出发去赶海，大海究竟又给了哪些连绵不断的惊喜？老子们们，猜猜今天干什么去？今天海岛下雨了啊，但是依旧阻止不了俺们去赶大喜的热情啊！哎呦，我老太太今天时髦的，妈给他们亮个相吧，真好看。再看看 Lisa， 我看看 Lisa， 好看 Lisa。今天去参加谁的婚礼呢？跟他们介绍一下啊，是俺们屯子里我发小的婚礼啊。街上老婶，咱们走了啊！哎呀妈，老婶今儿穿的从军呢，看看。怎么知道变天了？铁锅炖大鹅，王老大快下去抓！哎呦，我给他吓得，你瞅瞅 ，Lisa 想吃大喜了，着急了。此刻 Lisa 的油门都要踩冒烟的了，难瞅瞅这小速度。到了啊！带咱们看看俺们在海岛里平常赶大喜都什么样的。带咱瞅瞅啊，一会儿带咱看看这个新郎新娘长什么样啊。进来咱瞅瞅，老头在这收礼呢。给咱看看哈，现在这个宴会厅来的人还不少呢。你别说呀，这种赶大喜的感觉真不错。咱瞅瞅，这边这是新娘的妈妈，从军的。这边是新娘，这边是新郎。我老大，哎，给我块喜糖，给你喜糖，沾喜气儿。不错，我也沾着喜气儿。让咱们猜猜这是什么东西？哎呦哇，这是炸栗黄的，大栗老大了，炸完的看看，跟我的手掌差不多大。你看俺家老太太多香乎，来了。哎呦，我还得是这个妈呀，赶快分上。俺妈说老头没爱上，再给他弄一大波，难瞅瞅。好了，走，这家还没带完，开始打上包了，这是多余的，俺们没那么讨厌些。给我的。海岛这边赶大喜哈，主要餐桌上就是以海鲜为主，你瞅瞅，什么螃蟹、鲍鱼什么的，带咱们近距离看一下啊。这就是自己家打的鹰爪虾米、晒出的虾米、拌出的洋菜，见着吧？谢谢哈。就这小鸡炖蘑菇里面这粉条的，我的最爱。哎呦我，老好吃，流心，品相。王老大急眼了啊！上手开始撕羊腿了，哎呦我的大油，真不错啊！不能辜负王老大的一片心意。Lisa 姐姐给我撕的，我待会妈真不错，这羊腿烤的粗嫩。Lisa， 别人都带油，你带骨头好吗？我也啃骨头。吃完饭你看看呢，陆续都走了。现在啊，俺们是坚守在最后一桌的。王老大开始打包了啊！哎呦我 Lisa， 着急！哎呦我里面你看看，盘子全空了。赶完大喜啊，咱们火速出发上海边靠大潮了，刮大北风了。俺们天天都说男的买的娃不能买双好娃吗？今天给你们看看，哎呦我的小娃好不好看？还小雪人的，老应景了。海岛现在我今天都开始穿棉裤了，降温了。走，王老大，你这家伙，看看老太太大浴衣又套上了。走，老姊妹们，走。在东北这个季节，当然要吃柿子了，逮一口看看啊。哎呀妈！这个吹丝的老好逮了，是甜的。久违的跟小老太太啊，还有 Lisa 姐姐一起出门赶海。今天老太太红眼了，非得要来赶海呀！哎呦哇，难瞅瞅，今儿片丁挺厚啊。看这个缝里面都是。老大，快，咱俩先去捡刺破了，快捡大货！哎呀妈呀，我都不愿意放弃，主要今天弄太多了，大摊丁全是大的。说实在的，又被摊丁迷了眼。哎呦我姐，大刺，瞅瞅，大刺，上来就看到我的幸运星，今天是超级幸运星。我回来捡片丁的哈，那个片丁厚的简直是妈，这有大刺，我看到了，在这儿。哎呀妈，看又一个，平常这个江面都推不出来，今天都推出来，你说大潮多大？在这儿我看到了两个。这边还有一个，哎呦，3个、4个、5个，全在边上。难瞅瞅，我给哪又发现一个，在水坝里，他正享受他的午餐呢，他在吃海蛎的肉。看，切勿模仿啊！哎呦，这有个大的，看，咱们见好就收啊，因为这边看没看到水很深的啊？撤。咱们天天说男的像猴一样，我要是再没有点猴的体力，老姊妹们，赶海这个东西1万人赶不了。哎呦哇 ，Lisa 又发现了个大货，刚才我从这儿走我都没看着。看这边这个缝隙里还有一个，晒得挺严实呀。哎呀妈呀，这里面顺便带咱看看，以前的拉罗都长大了，好大。
捡一把，你看大马路了，98呀，这里面还有一个，咱们把10本看看，哇，拌开2个，1个，看2个，哎呦哇，这块还有一个。王老大在那边教我说那边2个大刺抱堆了，我来了，在这儿啊，推一推，一摸能摸着了，老子们看1个，哎呦，哎妈，水线有点凉，这个老大了，哎呦哇，看看，超级大刺，哎呦老大，赶海不仅得体力好，你还得眼力好，你看他怕哪去了？哎呀妈，在这个小洞里，哎呀，你瞅瞅，再带咱们往这儿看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你看它在哪？它在这儿，大刺，又一个大刺。刚刚海哈雨已经停了，俺俩准备把鱼也扔在这儿，回来的时候拿走，太不得劲儿了，耽误我哈捡大刺的进程。再次起航，哎呦妈，上轻快的，我感觉我能捡个10斤8斤的。来来来，老姊妹们，把你们的眼睛瞪好了，看到没？在这儿，哎呦我，又一个。走2步道，看我又发现了一个，在这儿，能看到吗？它在这儿，宝贝，出来吧！哎呦我的妈！我给咱看看今天的片丁能有多厚啊！就刚才咱不是看了吗？你今天所有走的江面上全是这样的，你看看。哎呦我妈，都知道叫取暖费了，姊妹们，抱团取暖了。哎呦我的天哪，这一溜排全是，咱快捡吧。就这么样不捡，下回片丁不来找我了，楠楠也不带他回家，他寻思我不爱他了。我跟咱讲啊，我可十分宠幸你们呢。哎呀妈，那看看，大是穿着连体过去的，哎呦我的妈，轻舞模仿啊！他前面有个小姑，你看到他不断的试探，像大他都70多岁了，在海边生活这么些年，他都摸不清哪一块不好走。所以说，不熟悉的海域，咱们千万别模仿啊！准备跟王老大火速往那边走，快，准备去捡大货！哎呦我老姊妹儿，看这里还有一个。白说呢，天天说楠楠，我看你视频，我天天做梦赶大吃，我天天躺在炕上我都觉得我的床都在晃悠，天天做梦赶海，这个海边飘悠的感觉。那看看这个螺厚的呢。今天我们分工非常明确，Lisa主要捡探丁，我主要捡扣大刺。老太太不听指挥呀，跑我前方战斗去了。她捡过的地方真是寸草不生，没有东西可捡。看看老太太现在捡多少了，我终于过来了。哎呦我的天哪！我看看老太太筐已经搬筐了。哎呦我的天哪！你说我跟老太太后面能捡到什么？老铁？哎呀妈，没有对比，没有伤害，太红眼了，这老伙计。能看到这边2个超级大刺，哎呀妈，老不好抠了。太大了，这看一个一袋这里面，他还知道找个伴跟他唠嗑，挺会享受的。2个，哎呦妈，这2个大刺这老大呀！这兜里够搓一桌麻将的了。让咱们看看入洞之前海岛的片丁吧。入了洞这些玩意儿你是找都找不着，看一眼都难看呐。它一般都自然泥里去了。所以说我多给咱们找找，留个回忆吧，留着明年咱们再见，老姊妹们。看好了啊，探丁就长这样。此刻 Lisa 已经捡了一桶探丁的，你等我筐里呀，赶快 Lisa， 加快脚步呀！来了，现在跟 Lisa 交接一下，她捡这个探丁里实在是装不下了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今儿个筐又下歪歪。此刻海边的雨越下越大了，哎呦我，咱们赶的也差不多了，妈，回去走吧，下大了，下大雨了，Lisa都红眼了，非得往那么走。我是不走了，老姊妹们，实在是走不动了，体格不允许啊。这边再看看老太太，哎呦我的妈呀，捡不完，一把把往里抓，老太太根本没有想走的意思，光我再捡一会儿。根本不管我淋的什么样，老太太把东西倒给我红眼了，她也要去捡。哎呦我的妈呀！现在此刻我掂了不动，这里面好几十斤。哎呦妈，你听这个声儿，这是什么声音？是金钱的声音呐！一扭脸，你看我发现了谁？我的幸运羊呢？为了给老太太还有Lisa减轻点负担，哎呦
我准备带着这一筐螺先去我们家走一走，去给王老大送个寓意。今天咱也当一回Lisa的宇宙骑士，冲啊 Lisa， 赶快把雨衣穿上了。哎呀妈，离毁了吧？海边现在又湿又冷又潮的。回去的路上哈，这个潮水慢慢退出来了。你看，这边又浮出一个螺，一个，看看它，两个。今日份收获老了，已经包筐包桶了啊！最后要走的时候，看看又收获一枚大刺。起风了，起风了啊！我们最后去把笼收一下，我们就回家啦。妈，2条黑鱼。这边还有一条，给你们看看啊！妈，还有一对小螃蟹，螃蟹太小了，咱给它丰盛了，给你们看一看，又是螃蟹又是鱼的啊！妈，里面还有个大八爪鱼，哎呀，我这大八爪大吗？哎呦妈，活的呀！咱瞅瞅，洗洗，你看看它活的，哇，大腿儿！哈哈，别跑了，回家吧你。走啊，老铁，你怎么？别夹我鱼，你鱼给我，你走吧，我不要你，你走，你走，走走走，我这小鱼回去给大肚婆吃。怎么事儿？别夹我，好，你走吧，拿回家给大肚婆吃。哇，这块还有一条活的小鱼儿，给大家看一下哈，这是什么？哎呀妈呀，吓我一跳！这是什么鱼呢？妈，这是不是梭鱼仔儿？你看，梭鱼仔儿哈，这个鱼能长很大。既然它是活着，咱们就给它放了吧。长大了来找楠楠啊，把其他锅巴大姨都弄来。好，走吧。这边还有个黄鱼，看这2天哈，动不动就能逮到这个大黑鱼。现在是黑鱼出来的季节了。看刚才哈，咱们录的时候还能看到黑鱼，现在已经涨潮了。我们取完了之后就回家了，老姊妹们。妈，别让它炸到啊！啊，嘎了！刚才我还看它活呢，妈，活的。活的嘛，你看这不活的吗？老太太还告诉他嘎了，这2条大黑鱼都是活的，洗洗。哎呀，回家熬个黑鱼汤吃吃吧。前2天楠楠说啊，想弄点黑鱼，天天给我送黑鱼来，这好吗？南雪，你学好啊？哎呀妈，那谢谢了啊。